慈济南投联络处日前举办岁末祝福活动，约有2000多人参加燃灯许愿，县议员曾正言也参加祈福点灯，并感谢正言上人到南投开示，希望大家秉持大爱精神，帮助需要帮助的人。今天是我们正言上人本人来跟我们做我们国民路这的主席的这个大礼堂，这他本人来这跟我们开示点灯，正言就说很多故事，真感人的故事，就是讲，咱平常爱孝服，爱，比如讲像咱的丢国嘛，同款咱的饭，爱，若知影讲吼，粒粒皆辛苦，知影讲做事人艰苦，咱平常都爱持着大爱的心，社会上有较困苦的人，咱爱甲帮忙，和咱的社会充满着这个做温暖，和咱的弱势这个区块，咱来甲帮忙。南投联络处工传主任许坤龙表示，在921大地震时，慈济援建了南投县39所的学校，希望借由岁末祝福活动让大家懂得感恩。那上人也曾经在会场，告诉我们，南投县在921地震的时候，已经援建了30多所学校，那在南投县这个地方，我们慈济可以说帮忙的非常多非常多。那我们希望我们所有的南投县民呢，都能够，知道，慈济人这样的一个援助，我们大家怀着感恩心，来感恩，慈济这样一个，协助了哈。同时呢，我们希望，所有的师兄师姐呢，也能够大家，一起，来，陪伴一些社会上的一些弱势，族群哈。对于慈济援建南投国中国小学校的义举，曾正言议员特别感谢上人的大爱胸怀，让世界充满爱。主席咧，用讲嘛，帮咱咱的大社会嘛，帮忙真大。比如讲，咱921地震的时阵，咱南投县有真济国中、国小，真济拢是咱主席来给咱帮咱去学校，所以咧，直接嘛爱真感谢咱的上人的大爱这个心怀，主席哈，来帮忙咱呢整个地球村帮忙这么大哈，这是咱应该爱大家学习的所在。这场慈济岁末祝福广邀各界人士与会，大家一起祈福，期许以感恩心送走过去，欢喜心迎接未来。记者王水仙南投采访报道。